你有没有想过全黑的世界会是怎么样？台湾大搜索团队20人参加了由德国引进的特殊训练，所有人关进了20平大乌漆抹黑的空间，造成暂时性失明的感觉。1个小时当中，团队相当的恐惧，甚至头晕目眩，因为完全看不到前方，只能靠着听觉和触觉闯过1个1个关卡。而到底这个活动是在进行什么？这其中又碰到了什么难题？带您揭秘。有没有想过看不见是怎么回事？刚进去的时候很害怕，然后很不舒服，因为就是还没有遇过真的就是让自己很无助的时候。这里正在举办一场闯关大挑战，不过视力必须暂时被拿掉。当灯光渐渐暗下，闯关者一个一个进入乌漆抹黑的会场，才刚失去光明的人只有唯一的感觉。好恐怖，感觉上8号现在比较放心一点。对啊，我这心跳有点加速。没了视觉感官，不知道前方有什么，甚至一同进来的伙伴到哪儿了都不清楚。嘿，我在你后面。其中一关要2人一起通过障碍物，只能由一个人摸出物品的高度长度，再形容给队友一起跨过。毕竟就是看不到嘛，没有适当的沟通的话，对，会很难达成啊。会希望说可以听到队友跟我们讲话，然后才听得到，才不会害怕。我的速度会不会太快？有一点点，有一点快。对，好，我降慢速度哦。每组都有一个黑天使带领进行游戏，当所有人都在手足无措时，他们行动自如，甚至能在设计的小小夜市里头当摊贩，边卖商品边带着体验者购物。在夜市里面呢，到底卖些什么东西？来，自己很难跨出去，真的要去买东西这一步，因为觉得出去的路上，这一路上那么危险。当你眼睛什么都看不到的时候，你就是您必须用那个听觉或者是触觉去感受你身边的周遭事物，你没有办法知道你在黑暗中会发生什么惨事。这里有人。这场体验到底是什么？原来是让正常视力的人在黑暗中接受盲人的帮忙，完成一个一个关卡。除了培养深层的同理心，更同时训练沟通能力。由台北市劳动处支持的黑暗对话工坊，从2012年开始，平均1年在学校、企业的内训达到100多场，已经有5000人参与过这种特殊的教育训练。我觉得他们最需要就是社会大众。我进去了，我就能体会说，什么都看不到，其实是非常恐惧的。黑暗对话的主培训师盛宏，从小失明，但自尊心强的他，在一次遭遇让盛宏因为自卑彻底崩溃。我从小就不太承认自己看不到，那手杖它代表一个看不到的形象。大三那年，因为要到不熟悉的教室上课，盛宏鼓足勇气拿起手杖，只是一到外面，走到那边的时候，有一台摩托车，有人牵着摩托车往后退。推到我旁边的时候，刚好这样碰了我一下，其实一点都不痛。可是，后座的人就骂牵车的人说：“你怎样弄掉车门会碎，你知不？”这件事也是他加入黑暗对话的原因。最大的愿望不过是走在路上能得到一份同理心。一般人可能不晓得，后天失明的视障者高达90%。曾经看过5颜6色的世界，在面临一片黑暗，更让人难以承受。在31岁那一年，因为开刀的关系，让我突然完全的看不到。因为在家走路会撞来撞去嘛，所以我干脆就放弃，在家里面行动。原本是电视台主播的心仪，突然被老天夺走了视力。单亲妈妈的她，为了女儿，她没有放弃的理由，正面接受一辈子的黑暗人生。我坐捷运的时候，我只要手杖没有收起来，靠在我旁边，我大概真的好多次哦，我旁边的人就会看着我，然后就问我说：“小姐，你在哪里做按摩？”手杖代表看不见的象征，什么时候也变成了按摩的招牌了？黑暗工坊打破这种社会观，用短暂失明这种切身之痛，把弱势化为优势，让视障者成为潜能开发教育训练的讲师。同样用这股力量开发职能的，还有琉璃工艺。
我们现在的庇护工厂的样态已经非常多元性，他们生产的东西也非常的多样化。比方说琉璃就是一个很独特的这个产品哈，那不是每个人都能做，但是做琉璃的厂这个工序当中，它经过一些设计，把工作拆解之后，你就可以看到不同障别的人，他就可以在那里面操作其中的一项。像是听障人士，心思比一般身障者细腻，更能花功夫在精细的琉璃作品上。打的力道跟你的筛网的高低都要去控制，然后如果说不小心它会打出一坨，那就会造成失败，变成它空打。从小就有设计梦的玉婷，七年前从高雄离乡背井来到台北，加入胜利琉璃的制作团队。在这里不用再做洗车、做蛋卷这种传统庇护工厂的工作，他可以一步一步学习工艺技术，甚至当上了设计师。设计出去的如果客户客人都很喜欢，那个是我的乐趣。胜利琉璃的产品在台北花博摆摊，还被香港中文大学相中，跨海和他们订购校徽琉璃杯垫，赠给各国学校当伴手礼。藏身在大楼内的工厂，产品琳琅满目，依照不同身障者的障别，他们也可以拿起铁锤敲打银饰。像台北市目前就有43家庇护工厂，还有5个社会企业，提供近800个身心障碍者工作，与时俱进。不论是黑暗对话，或是琉璃工坊，除了打破社会大众的既定印象，更重要的是给身障者发挥长才，而这个舞台是由他们自我建立，把生命活得更加精彩。